咱们这一期视频啊，直接观点前置 ，K80 Ultra 这台机器是我今年用过这么多米系手机里面体验最好、最值得买的一台，没有之一啊！也就让我觉得5000以上价位，所谓的小米旗舰，实在是有一些难评了呀。那么本期视频呢没有任何广告啊，所有的手机呢均为自费购买啊。另外，本频道的置顶动态呢也在抽小米、OPPO、vivo 的旗舰手机以及15个 IP 大会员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参与一下。不过在讲它的优点之前呢，我必须要吐槽一下，这个米系手机在没有品位方面呢，一直都是可以的呀。你就说这个外观它好看嘛，是吧？左上角这么大个圆圈，硬是往上放啊，右边这里就显得非常的空啊。你像标准版，首先是模组边上用闪纹灯平衡了一下啊，再加上它的这个背板的2块纹理是不一样的啊，这样来呢至少是一个比较平衡的设计。你再看 K80 Ultra 是吧，只能用一言难尽来形容。我觉得呢，反正就俩镜头，对吧？你干脆直接竖着拍得了呗。包括发布会上说的这个4000元级的质感呢，你听听就好了，是吧？虽然说这个中框部分的质感还可以，不过背板和镜头这一块呢，就是标准的红米水平而已啊。那尽管也是这个玻纤材质的后盖，可是摸着呢没有什么触感可言，就是塑料的感觉啊。另外呢，它也比较容易沾染指纹。中框呢，虽然说做了一点点像背部延伸的弧度啊，但是呢，你和小米15和15 Pro 比呢，肯定是比不了的，握着是挺硌手的一个感觉啊。算直角中框里面中等偏下的手感吧。那红米最近发了2台新机呢，都用上了这块6.83英寸的大耳角屏幕啊，看起来呢有一种这个水果的感觉啊。这个3边等窄，下巴呢稍微宽了一点，依旧采用了速度很快、位置合理的超声波指纹啊。但是这块屏呢，它有点太宽了，78.1毫米呢，比 iPhone 的 Pro Max 要宽。和同为6.8英寸的 Find X8 Ultra 比啊，你就能看得出来，的确是要宽了不少啊。刚用的时候确实有点难以掌控的感觉，但习惯之后，也就还好吧。屏幕供应商呢是天马和华星混用，区别不是非常大呀。我这块呢右上角有稍微泛红的感觉啊，视频里呢不太能看得出来。那我的建议是啊，如果你不觉得屏幕看着很难受，那也就别纠结到底什么供应商了，是吧？到时候你一查，查的是网上说的不太好那一块，心里要难受，对吧？没有必要啊，好好用就完事了。我也实测了一下它的亮度表现，首论最高600尼特，全屏激发1100多啊。米系呢，无论是低端还是高端都是这个数字啊，属于是和苹果看齐的不优秀水平。我刀呢？那么问题说完，就该说说它3个非常带劲的长板了。第一个就是续航超级强，5G WiFi 4.6开，亮屏随随便便就能干到8个小时以上啊！这下真的是出门可以不用带充电宝了呀。那充电方面呢，虽然给的是120瓦的充电头，但它最高呢只能到100瓦的充电功率啊。实测呢30分钟充64%，充满呢需要56分钟啊。米系呢都主打一个平等啊，无论这个电池大小和充电功率，基本都在50分钟左右的一个样子啊。不过呢，它虽然叫做 Ultra， 可是呢并没有 Pro 上面的50瓦无线充电，充电呢只能靠有线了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基于这个续航表现来讲的话，没有也无妨吧。马达和扬声器呢，这俩超高频使用的外围，这次的表现呢是非常顶的，马达震感扎实有力。扬声器呢就无需多说了，上下同顶级规格的对称式双扬。那么看参数呢也没有意义，直接对比一下就知道了，1耳朵的差距吧。扬声器表现呢，在我的印象中啊，感觉是要比小米10 Pro 那代还要更强的。那这台手机的基础日用体验几乎都做到了相当优秀的水平啊！你就算和顶级旗舰比，你像续航、马达、扬声器，你很难找得出来第2台比它都要好的吧？那甚至 IP68、IP69 的防水防水呢，也都是有的。那可能有人要说了，澎湃 OS 系统不行啊，对吧？的确如此。但是用过足够多同代小米手机的人都知道，小米呢它是一个型号一个样。K8的至尊呢就属于米系里面的第一梯队流畅度表现。
稍稍弱于15标准版和15 Pro， 略好于15 S Pro， 远远好于15 Ultra 和 K80 标准版。但是如果你从其他品牌同代同定位的产品换过来呢，还是能感觉到流畅度是要差一点的。不过整体上还是要比 iPhone Pro 版上面搭载的 iOS 流畅度要好一点如果你不太认同我这句话呢，只能说明你是一个对于流畅度和刷新率都不太敏感的人。那它的短板呢，大家也很容易猜得到1.55分之英寸的主摄，加上一个不知道多大底的800万超广角，构成了这一套扫码绝对够用。你要是指望它有多强，那绝对不可能的影像系统不过意外的是呢，主摄不但能拍 4K 60帧，还能拍 8K， 有点惊喜超广角就有点惨了，最高呢只到 1080P 30。如果硬要给这台手机挑点刺呢，就是屏幕没有上 2K， 无线充电呢也没有给到。但如果都上了，那王腾可能就有点危险了。用了1个星期的 K80 Ultra 呢，我就开始陷入沉思小米15系列4台机器呢，我都深度的用过，15 Ultra 不说了是吧？纯纯一坨都不如上一代。15S Pro 呢发热掉帧，15 Pro 没短板也没长板，标准版的15呢就是小一号，续航更差的 Pro。而2599元起的 K80 Ultra 唯一的短板就是影像，而剩下的甚至是那么大哥踩在脚底下的超长板。而贵了几千块钱的顶级旗舰，为了那点拍照效果，恰恰牺牲的正是最基础的使用体验。那有人可能要反驳我是吧？拍照我非常在意，我买手机就为了拍照。我只是基于实用主义，希望大家不要陷入消费主义心理的圈套，不要没有需求创造需求。你要真喜欢摄影，买台相机比什么手机都要来得强。所以说，这就是当下最值得购买的米系手机，没有之一。那么这期视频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如果对你们说的话，请点赞加关注，这对我的持续更新呢有着极大的帮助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这个手机好像是没说什么缺点，但实话讲，它真的没有什么缺点。如果你习惯了澎湃的系统，那系统它都不能被称之为缺点，就是这么一台性价比极高、极细致的推荐，能够干翻小米全家的红米手机。